日前，有网友在微博上曝光刘亦菲的素颜照片，只见刘亦菲脸泛油光，小痘痘清晰可见，不时伸出小舌头凸显青春可爱。同时有一组刘亦菲参加晚宴的照片曝光，化妆的刘亦菲没有素颜时候的清纯成熟妩媚，与身边的男士干杯畅饮。看来刘亦菲不仅要一边努力地提升自己的表演功底，还要照顾好每一个投资商，娱乐圈还真是不好混，光鲜亮丽的光环下掩盖住的也只是一时的欢喜。小编寄语，希望刘亦菲能够在工作的同时也能够开开心心。唐多娱乐整理报道。